在《甄嬛传》中，槿汐和苏培盛对食事件被揭发之后，甄嬛为什么一定要去慎刑司看槿汐呢？难道是因为甄嬛害怕槿汐把她和果子狸的事儿给捅出来？可别离大谱了，甄嬛之所以挺着大肚子都要去慎刑司看槿汐，首先是因为甄嬛和槿汐主仆情深。虽然槿汐一开始对甄嬛忠诚，确实有纯元的情分，但在朝夕相处的过程中，槿汐发现甄嬛不仅有大智慧，而且甄嬛对下人还特别好，所以即便甄嬛不受宠，槿汐也不愿离开她。甚至在甄嬛与皇上离心，决定出宫修行的时候，槿汐都愿意陪着甄嬛前往甘露寺。甚至在甄嬛决定反宫时，槿汐还赌上了自己后半生的幸福，去给甄嬛铺路。苏培盛在宫外有一个私宅，奴婢知道在哪里，也有把握能见到他。槿汐，你实在不必为我这样，咱们总还有别的法子，这是最好的法子了。面对槿汐的这一份真心，甄嬛她怎么可能不感动呢？因此槿汐被抓到慎刑司之后，甄嬛她就算即将临盆，她也会赶去慎刑司看槿汐，为的就是要告诉慎刑司里头施行的人，他崔槿汐是我甄嬛的人，若你们敢对他下狠手，就祈求他日别落到本宫手里。其次，甄嬛去慎刑司看槿汐还有一个重要目的，那便是告诉槿汐千万别想不开，别干傻事儿。为啥这么说呢？来，咱们把整个对食事件给捋一遍。一开始，皇后带着专妃以及一个殿娘娘赶到永寿宫。别看皇后表面上风平浪静，实际上她的心里早就开了花。她此番来永寿宫的目的可不是什么打麻将3缺1呀，或者是一起讨论一下如何成为一个优秀的后妈，而是把这一段简单的男女饮食编排成祸乱后宫的大案，为的就是削掉甄嬛的得力助手，打击甄嬛的气焰。瞧着人证物证俱在，甄嬛无力反驳，只能用皇家颜面来威胁皇后，不许把事儿闹大。娘娘是太后皇上眼中的贤后，又为后宫众人所敬仰，想必娘娘一定会秉公处置，既保住皇家颜面，又能倾诉后宫。为啥甄嬛不许皇后把事儿闹大呢？很明显，槿汐与苏培盛对食这事儿说到底是后宫的事儿，只要皇后没有把事儿闹到前朝，只要大臣没有出面要求皇上力惩槿汐和苏培盛，甄嬛就还有机会去救槿汐。果不其然，皇后一走，甄嬛便第一时间赶去探皇上的口风，不料皇上也十分给力。甄嬛还没开口说这事儿，皇上就借着喝茶的机会把他的态度告诉了甄嬛。你见你师傅当差也不是头一日了，朕喝的茶都是8分烫，这都酿成7分了，茶香都淡。虽然皇上化身温度计品茶实在是神操作，但甄嬛得到了她想要的答案。为啥这么说呢？你想啊，小夏子作为苏培盛最得力的徒弟，他跟着伺候皇上也不是1天2天的事儿了，他能不知道皇上的口味吗？所以皇上此举分明是在告诉甄嬛，你离不开槿汐，我也离不开苏培盛，但是皇后用宫规压我，我没有台阶儿，不好去救人，你去给我搬个台阶儿来吧。甄嬛作为皇上的解语花，她不可能不知道皇上这么做的用意，所以甄嬛深知她此刻必须要去找其他人来助力。到这儿，或许有很多人又说了，既然甄嬛想到了营救槿汐的办法，她为什么不争分夺秒去找人帮忙制造台阶儿，而是要去慎刑司看槿汐呢？原因就在于槿汐所说的这句话：此番回宫实属不易，您可要以大局为重，是奴婢一个不怕的啊！你好生的自保，平平安安的把孩子生下来，奴婢死而无憾。也正是因为甄嬛摸不准自己制造台阶儿的时长，她害怕槿汐在慎刑司里受不住折磨，万一甄嬛的台阶儿还没造好，槿汐就心灰意冷的去了，她这台阶儿不就是白造了吗？所以甄嬛来慎刑司就是为了告诉槿汐，你坚持住，我一定会救你出去的。你别急，我一定会想法子救你出去的。最后，甄嬛来慎刑司还有一个目的，她要确保槿汐活得好好的。因为不管崔槿汐是被慎刑司里的人折磨而死，还是槿汐自己想不开自尽而死，都意味着甄嬛在这一局中输给了皇后。这样一来，甄嬛刚用1壶糙米1人汤建立起的威信又没了。
毕竟甄嬛这次回宫要的不是爱情，而是权力。如果她连一个心腹宫女都救不了，那么专妃、新贵人这些人，他们还敢站队甄嬛吗？先不说新贵人会不会继续为钮祜禄发力，单说万一槿汐死了，不仅专妃会成为甄嬛的死对头，而且皇上还会认为甄嬛实在是没有能力倾诉后宫，从而继续把管家权交到皇后手中。这样一来，就会导致甄嬛要人没人，要权没权。保不准还真会像槿汐刚被抓走时甄嬛所说：我若是害怕，由着他拉下槿汐，下一个就是你，再就是我自己，一个都跑不了。所以槿汐这个人甄嬛是一定要救的，她不仅要救，她还要确保槿汐在被她救出来之前活得好好的。因此慎刑司这一趟，甄嬛她是一定要去的。甄嬛为什么在景仁宫养鸽子？先帝驾崩，4阿哥登基，甄嬛去景仁宫看望皇后，天空飞过一群鸽子，而甄嬛为什么要在景仁宫养鸽子？难道真的是甄嬛仁慈，给皇后看着解闷的吗？让我们一起来解密鸽子背后的意义。如果说善良是甄嬛的天性，那这会吃人的深宫早就磨灭了她的天性。甄嬛刚入宫时也是天真烂漫，因为长相酷似纯元皇后，深受皇上宠爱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招来华妃的嫉妒与折磨。华妃处处为难甄嬛，甚至在她怀孕时责罚甄嬛跪在太阳底下流产。这一切残酷的现实，都让甄嬛懂得了这份深宫中的残酷。即使我不犯人，人也会主动来犯我。所以在华妃倒台，又火烧碎玉轩，被贬冷宫的时候，甄嬛梳妆打扮要去看望华妃，一头撞死在这冷宫当中。之后在甄嬛从甘露寺回宫后，彻底黑化为钮祜禄甄嬛。安陵容被毒哑嗓子后便失宠，浣碧提议不如无声无息地解决了她。可是甄嬛是这么回答的：甄嬛太懂得这深宫之中什么才是真的可悲，如果直截了当的死了才是解脱。所以甄嬛的善良不是愚蠢，曾经害过她伤过她的，她都会一一报复回去，不会手软。爱憎分明的她怎么会放过皇后呢？新帝登基之时，甄嬛与皇后4年没见，决定在这一天去看看她。到了景仁宫，这儿早就不复当年热闹繁华，只有冷清空落的模样。天空中飞过一群鸽子，甄嬛看见后问宫女。从这儿我们就能知道，甄嬛是故意养这群鸽子在景仁宫，不仅一直养着，还会不停地更换，这一批老了就换一批新的，还要活蹦乱跳的。结合甄嬛之前对华妃安陵容的例子，我们可以明白，饲养这些鸽子就是在故意膈应皇后。年轻的鸽子预示着鲜活的生命力。然而皇后在景仁宫囚禁了整整4年，本就不青春的她，正是年老色衰，日薄西山。可是这些鸽子却可以一直换新的，就像是这后宫中的新人一直层出不穷。但是这些都和你乌拉那拉氏没有关系了，因为你早就已经是个废人，是得了太后的庇护才能继续待在这宫中。但皇上不会再见你，鸽子还是自由的象征。鸽子在广阔的天空中飞翔，可是皇后却只能禁足在景仁宫内。他们是那么的无拘无束，自由自在，可是尊贵的皇后只能守着这1亩3分地。无比荣耀的一国之母皇后，最后却只落得这样一个下场，甚至不如一只鸽子。而且就算是鸽子也是成群结队，而皇后这儿却是如此的孤寂冷清，这对她来说就是来自胜利者的嘲讽，更是一种心理上的精神折磨。除此之外，鸽子的鸟叫声还会给皇后带来生理上的折磨。《甄嬛传》中宜修最爱干的2件事，一件是收拾纯元旧物，另一件就是饭头。头风需要安静的环境休养，可是甄嬛却命人在这里养了鸽子，每日咕咕叫的与展翅的声音都会牵动着皇后的神经，这样皇后不仅得不到静养，并且还会愈加严重。这个目的虽然看起来不起眼，可是却是对皇后最残忍的报复。甄嬛走进景仁宫，皇后对于甄嬛的到来没有感到意外，还没抬头就知道是她来了。你来了。毕竟在这登基大典这一天，还有闲情逸致来看她的只有甄嬛了。皇后在景仁宫内囚禁，不知道是谁坐上了皇位，还在痴心妄想，想着哪位新帝登基能把她从景仁宫里挪出来。可是听到小允子叫甄嬛太后时，皇后歇斯底里说，皇后认为先帝没有废后，自己依旧是正宫，就算是她甄嬛也应该来拜见自己。
站在旁边的小允子听了，开口说话。看到是4阿哥登基的皇后，既惊讶又生气，甄嬛竟然没有让自己的儿子做皇帝，可还是继续说，这确实没错。可是甄嬛接下来的话让皇后彻底绝望了。在深宫中斗了这么多年的皇后，她费尽心思陷害了无数皇嗣与嫔妃，连自己的亲姐姐纯元和她的孩子都死在了自己手中。可如今正是与眼前这个长相酷似自己姐姐的女人甄嬛争得如此下场。按照宫中规制，无论先帝的哪个子嗣做了皇帝，先帝的正宫都可以被尊奉为母后、皇太后。虽然皇上亲口说与宜修此生不复相见，可是到底还是没有废后，所以按照规制，此时的她确实可以当得起太后。可是太后死前也立下遗诏，乌拉那拉氏不可废后。既然这么想保全皇后之位，那就当一辈子的皇后吧。听完甄嬛的话，皇后气得发抖，怒吼。甄嬛与新帝根本没有给她太后的名分，甚至还强行降级，保留着她皇后的位分。新帝登基，可是作为嫡母的宜修却仍以皇后名分存在，不伦不类，而且还极具侮辱性。甄嬛继续说，当年先帝留下的旨意，一个是保其皇后之位，还有一个此生不复相见，所以连死也不能和先帝葬在一起。而先帝与纯元皇后同葬，宜修只能葬入妃陵，这是何其的可笑又可悲。庶出的宜修一直活在纯元的阴影下，就是因为自己庶出的身份，所以他极其追求正室的名分与地位。自己要做皇帝的正室，自己生的大阿哥应该是嫡出，所以他害得纯元一尸两命，以为杀了纯元，皇上的眼里就能有他。可是没了纯元还有华妃，没了华妃还有甄嬛，没了甄嬛，这个宫中还有无穷无尽的新人受宠，而纯元也因此成了皇上挂念的白月光，而自己终究是葬入妃陵。一切的一切都是白费功夫，所以在甄嬛死后，宜修死。甄嬛太知道皇后最在乎的是什么了，所以会在新帝登基后去见她。甄嬛的每一步都有她特别的含义，而看似平常的养鸽子，也是因为可以膈应皇后，也可以闹腾皇后的头风病。看过《甄嬛传》的都知道，刚入宫时的甄嬛不谙世事，一心只想远离后宫的纷争。但是在甄嬛成长起来后，便开始了她的反击之路，把之前受过的伤害全都返还回去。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来唠一唠甄嬛翻过的那些旧账。甄嬛陪纯常在假山旁放风筝时，偶遇了曹琴墨。意思就是，如果甄嬛在此时发生意外，只有可能是曹琴墨的手笔。毕竟当天只有曹琴墨与自己单独待过。众所周知，安小鸟在利用猫咪陷害富察贵人小产时，曹琴墨在后背悄悄推了一把甄嬛。他不仅害得甄嬛被猫咪抓伤，还成功把富察贵人的仇恨转嫁到了甄嬛身上。必然无恙。我们都知道，曹琴墨联合华妃将温宜误食木薯粉的责任推到了甄嬛身上，甄嬛差点因此被禁足。好在端妃及时到场解救了她，这两件事儿也在甄嬛的心里埋下了仇恨的种子，所以才有了后来的甄嬛挑唆曹琴墨背叛华妃，而曹琴墨的背叛正是大胖菊毒死他的主要原因。在华妃倒台被关禁闭后，我们都知道甄嬛去会见华妃最后一面，就是想要把她给逼死。而且甄嬛也明白，华妃心中最在乎的便是大胖菊对她的爱。众所周知，年羹尧功高盖主且不可一世，是大胖菊对华妃动手的根本原因。而且虽然大胖菊降了华妃的位分，但是他看在旧情的份上，已经做好了把华妃好好养在宫中的准备。可是华妃依旧不懂得收敛，对甄嬛步步紧逼，最终逼得甄嬛必须要华妃死。只不过被端妃一碗安胎药给送走了。紧接着甄嬛对，我们都知道，当初是华妃逼迫甄嬛在烈日下罚跪，才导致了甄嬛的小产，杀子之仇不共戴天，所以甄嬛才会如此的容不下华妃。我们都知道，甄嬛第一次流产后，温太医就在她的体内发现了麝香，并知道了华妃宫中欢宜香的秘密。最后在安小鸟想要利用本就保不住的孩子陷害甄嬛的事情被曝光后，大胖菊便派苏培盛去请安小鸟过来当面对质。这时的安小鸟也是知道自己已经命不久矣，于是他感叹道：这样好的阳光以后再也看不到了。大概他也是知道自己要死了，反而是一身轻松吧。随后安小鸟就和大胖菊把自己做过的坏事一一说了个遍。然后甄嬛对安小鸟说：
妹妹容颜依旧。是安小鸟不仅利用舒痕胶杀死了甄嬛的孩子，还故意让甄嬛的父亲在监牢中感染了10疫，并且也是因为安小鸟的言语相激，才间接害死了梅姐姐。紧接着甄嬛继续说道：你回头自己想一想。甄嬛很喜欢旧事重提，而且她每一次都能利用这些旧账给自己的对手送上致命一击。《甄嬛传》中妙蛙种子是死于没有实力吗？一叶高楼起，一叶高楼塌的妙蛙种子，到底是因为他轻狂过度，还是背后藏有推手？这期咱们就来唠唠妙蛙种子为何匆匆下线。第一点，妙蛙种子有勇无谋。如果说妙蛙种子没有实力，尧帝是不认可的。首先，除夕夜当晚，妙蛙种子只是看了场电影就背下了台词儿，这记忆力搁我身上，我做梦都能笑醒。其次，妙蛙种子胆子大，敢去冒领甄嬛的福气。在深宫之中，对于底层的宫女太监来说，富贵都是险中求的，只有对自己足够的狠，敢于豁出一切，才有跨越阶级翻身做主人的可能。而妙蛙种子胆子够大，一句诗翻身做了主人。除此之外，妙蛙种子在御花园里冲撞了甄嬛，皇上正琢磨着要如何处罚他时，妙蛙种子知道这时候求皇上是没有用的，于是妙蛙种子看向了甄嬛。妹妹今日犯下滔天大错，不敢请求婉常在原谅，还请常在看在咱们一同服侍皇上的份上，求皇上饶了我吧。瞧瞧这随机应变的能力，不是人人都有的，可见妙蛙种子并不是没有实力的，他确实有勇，也确实无谋。妙蛙种子作为宫女，成为小主的第一人，他以为只要有恩宠便什么都有了，他并不知道深宫的规则，也不懂得谋略。第二点，妙蛙种子轻狂且看不清现状。原本妙蛙种子冒领甄嬛的福气已经迈出了一步，加上妙蛙种子又有昆曲这项技能为他添色，就算大胖局他是图新鲜，添个几天转头就丢弃了，但有小主这个身份在，起码不用再去倚梅园干捡梅花这种粗活了。这一路凑合一辈子也就这么下来了。可妙蛙种子他偏不，他就是要作，他得宠就盛气凌人，他失宠就满腔怨怼。从出场到结束，他的情绪一直都激烈燃烧着。对于妙蛙种子来说，富贵不还乡，如锦衣夜行，所以得宠的时候，妙蛙种子不但显摆，还轻狂。瞧着位分在自己之上的沈眉庄远远走来，妙蛙种子不仅不行礼，还让沈眉庄给他让道。贵人姐姐，妹妹刚从华妃娘娘处过来，要去向皇后请安，不知姐姐能否让我先过去？妙蛙种子为什么要故意刁难沈眉庄？大概是想从中抵消自己内心深处的自卑。瞧瞧他那得意劲儿，仿佛在说：你沈眉庄家世显赫，出身再高又怎么样？我一个小小的宫女，还不是混得比你好？或许从沈眉庄不计较、愿意让路开始，妙蛙种子悟出了他自以为是生存的道理：谁得宠谁就了不起。于是看不清现状的妙蛙种子越发轻狂。要知道心常在，他可是打嘴炮从来不会输的人啊！因为一个纸灯笼就被妙蛙种子关进了慎刑司。女大营受宠，又有华妃撑腰，一向厉害。欣姐姐本来心里就不痛快，结果两人拌起嘴来，女大营一怒之下，让人把欣姐姐关进了慎刑司。妙蛙种子此举把纯儿吓哭了，把甄嬛看傻了。难道妙蛙种子不知道新常在是宫中老人，换新人入宫，再怎么着也得喊声新姐姐吧？怎么妙蛙种子不懂这理儿？其实他懂，他只不过是轻狂过头，恃宠而骄罢了。第三点，妙蛙种子得罪了最不该得罪的人。如果说妙蛙种子最不该在御花园冲撞甄嬛，倒不如说他不该把怨气撒在小夏子身上。就因为小夏子不帮忙通传，妙蛙种子跪着唱曲儿，再次把恩宠唱回来之后，转头便把之前的怨气全都撒在了小夏子身上。想耍懒骨头了？你不是一向对皇上忠心耿耿的吗？这皇上要吃核桃仁儿，你手烂了又算什么？好家伙，你让人剥核桃就剥嘛，为什么非得让人徒手剥呀？
要知道，小夏子可是除了锦溪之外，唯一一个被苏培盛捧在手心里的宝。苏培盛是谁？那可是铁打的苏妃，皇上都离不开的人。妙蛙种子这么做，分明是自找死路。当初苏培盛把妙蛙种子送到皇上跟前，如今苏培盛就能把妙蛙种子拉下台。要不然，妙蛙种子在冲撞甄嬛被罚之后，苏培盛明晃晃地提醒锦溪干嘛？意思得说明白呀，我笨嘴拙舌的。你要笨嘴拙舌，还有几个聪明的？话是得说明白，还得说的让皇上动心爱怜，是不是？多谢公公指点。哎呦，正是因为苏培盛的提点，甄嬛才和皇上说出了除夕夜倚梅园的事儿。前边皇上还顾念着妙蛙种子的才情，一直把她当做倚梅园那名有才学的宫女，才会在妙蛙种子冲撞甄嬛之后从轻处罚。如今皇上知道那名才女是甄嬛了，自然对妙蛙种子这个人没有一点顾念了。苏培盛，奴才在。传旨下去，冷宫于是欺君罔上，毒害嫔妃，此自尽。难道真的是因为欺君吗？其实欺不欺君这件事还是得看皇上怎么想。难道甄嬛不欺君吗？她谎称自己是倚梅园的宫女，皇上计较了吗？很明显，妙蛙种子一次次犯错，皇上早就烦了。综上可见，正是因为妙蛙种子